所以深度要深一点，可是很重要。非常学懂了，大家电动机的基本原理都知道。好，那能量转换就无可避免，我们要来看能量守恒。那能量守恒说什么？当我们界定一个系统之后，那这个进去的能量、出去的能量，还有这个系统里面的内能的改变，还有损失之间就会有个关系，是能量守恒。这什么意思呢？你进去的能量一部分会变成什么？输出的能量，对不对？一部分会被损耗掉，一部分会变成这个系统能量的提升。了解？可以想象，可以想象。按这个说穿了，对机械系来讲，这个就是什么定理？大二的时候学的热力学的第几定律？第一啊。德塔 E 等于什么？德塔 Q 减掉什么？德塔 W， 对不对？对。好啊，不过看这方式，看这个式子，你这个定律，你不要从你不要想说你的系统一定是热力学系统，任何系统都要这个式子。这个德塔 E 是什么？它的内能的变化，对不对？好，那这德塔 Q 是这个系统对外界的热传。在热力学系统里面会有热传。那或者说，在我们的电动机械系统，它就是一个损失，因为损失通常都会变成什么东西？热量嘛，可以吗？可以吗？那这个 delta W 是什么？这个系统对外面做的什么东西？功嘛，对不对？或者说，这个 delta W 是系统对外面做的功减掉，做的正功减掉它做的负功嘛。那系统对外面做的负功等于是由于什么？外面对它做正功啊，对不对？所以这个 delta W 就相当于是什么？这个 output 减掉这个 input， 可以吗？所以这个减掉这个就是 delta W 啦，这个 loss 就是热力学里面的什么 delta Q， 可以吗？那热力学里面的 delta E 就是我们要考虑的，你所建立的场里面的能量，在热力学里面讲的都是这些气体啊、流体，所以温度啊、什么寒啊，是代表它的能量，对不对？记得吗？记得吗？不记得。没事回去看，这个是热流学，是动机系的必修。好，那可是，在我们电动机里面，我们所考虑到的内能，指的就是电能或是磁能，因为我们是透过电场或磁场来组成什么能量，可以吗？可以。好，所以这个式子的能量守恒是我们电动机它的运作的一个最基本的一个原理，就像热力学第一定律一样。那所有的机电池之间的能量转换都是从这边来的。好，所以 Wi 是 input energy，Wo 是 output energy，WL 是 loss 损失，散充损失、铜损、铁损，还有什么机械损，还记得哦。好 ，WF 是什么？是内能改变。好，那我们接下来的例子呢，就是要来分析一下，透过能量守恒，我们来决定一个电动机如果有机电池的交互作用的时候，它这个交互作用的定性啊、定量。定性跟定量的分析要怎么进行？那这是一个很典型的问题啊，这是一个电磁铁，这是一个 E core 一型的电磁铁。那我这边绕线圈 ，OK。然后这电磁铁下面呢，有一个这个软铁构成的材料，我们把它叫电梳，叫 armature。然后这个电梳，这个 armature 都是只是会动的东西。在电动机里面会动的，所以这个 E core 是什么？是不会动的。
然后这个动心呢是会动的。那为什么它会动？为什么它会动？好，这个，因为呢，我们这个线圈我们可以把它通电。这个线圈如果通电，这边有一个电压源，会电流这样流。所以磁力线是怎么样？从上面然后流下来，然后再回去，然后这边从上面流下来回去，对不对？对不对？By the way， 这边如果我要做磁路分析，我要怎么做？我会把它切一半，左右都是什么？对称，我会这样去做。啊，这样不切一半也可以啊，你就重复的东西做2次。好，所以这边要注意的是，磁铁外面磁力线出来的是 N 极，进去的是 S 极，然后呢，这个里面是从 S 到 N， 然后 N 到 S，S 到 N， 可以吗？可以吗？哦，所以如果给你磁力线，你硬要去把磁极的方向标出来的话，就是用这个原理，在材料里面是什么？这个 S 到 N， 在材料外面是什么 ？N 到 S。哦，所以如果有磁力线，你硬要去标的话，哦，你要看它的材料里面或者材料外面。有没有问题？可以哦，可以哦。好，那所以这里当我把开关按下去的时候，这边就会通电，对不对？通电，可以吗？那根据各位日常生活的知识，如果这个东西像这个电阻源在这里，通了电之后会怎么样？会发生什么事情？会发生什么事情？什么事情都不会发生。猜一下吧。那看我们 common sense， 看你适不适合念电动机械。会发生什么事情？会吸上去嘛？可以吗？可以吗？这就是 common sense。好，会吸上去。好，所以通了电之后，它会吸上去。如果说我通电的这个电压或电流也给你了，线圈的圈数也给你了，好，然后这个材料的这些长度啊，还有导时系数啊，什么都给你。好，你现在已经学到大3了，对不对？有些已经大4。你有没有学过怎么去算它这个吸引力？有没有学过？这种问题很经典吗？对不对？这很经典，给你电，我要算多少力量而已嘛，这东西是很经典。好，可是算这个要到电动机你才学会算，因为这个东西看起来很经典，可是算这个是需要有一些比较复杂的物理观念的一个结合，因为它又有机又有电又有什么。可以，好，所以这个部分要仔细听，这个部分是有点深度的。好，而且这个就像一个急流哈，它过这个急流，接下来就比较顺一阵子。这是一个急流，你过这个急流，你就知道电动机是怎么样运作的，你就可以去设计电动机，通电之后产生扭力多大。